卡桑，你啥时候住你家？莲花，你是怎样倒去啦？你敢唔知影卡桑逐工拢伫想你？卡桑，是的，我是逐工拢总思念你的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着甲比赛困开啊！你来袂倒来厝里？我还真大错，我哪有迄个面通转去？过去就过去啊，咱莫阁讲啊！今日较早找到你，我足欢喜的，足欢喜的。痛苦，咱即马一家，会当搁再团圆啊！